玻璃才18哎，能够多了？素菜2.8，最贵的28。这妹的物价是回到10年前了吗？我想晓得你们那的火锅锅底好多钱Hello，豹子们回重庆了，吃火锅。大树下的老火锅，菜都是现点现称啊，塔泡鱿鱼。鸡毛墩、根毛墩、鸭肠。玻璃才18哎，最贵的28，3块、4块、8块，10几块的荤菜来点儿，鱼豉酱红油，底料。重庆火锅里就18的锅底能够多了？它虽然便宜，分量还多足的。那个192还是要得。生口鸭肠，重庆人的松弛感。我好怕点儿油溅下去了呀。不存在，老辈子闻到火锅味发挥得好些。鸭肠是 plus 般的脆，每一口都在你嘴巴里面迸发。丸子煨进去，双黄嫩肉片，两朵花，大块嫩肉片。好嫩，它虽然大块，但是是嫩的。香辣肺片，肺片整体是气泡感，然后你吃到那个圈圈的时候是脆的。糖内脏是重庆火锅的灵魂。茶泡鱿鱼，杏花。我要称它为火锅中的薯片，又 Q 又脆，还带点肥了。杏花偏焦脆，鱿鱼就是偏 Q 弹，两个都是本身口感都很迷人。隔壁那桌还要凶些，4个人才吃200出头。加单点2块，团购1块，2个卤菜，我猜是流心蛋。第一口为你们，好吃吗？好的。它整碗的空气感好足，焦香又不失油软，还有菜的清脆，全蛋炒饭，鸡蛋里面着迷的感觉。肥肠、贡菜丸子、盖浇饭。你们喜欢吃香菜丸子还是贡菜丸子？吃肥肠了吗？哇，那个肥肠味好浓！哇哦，很香，又是糯的。太幸福了吧！建议大家学习一下那个吃法，它那个饭盖啥子都好吃。藤椒花鸡，藤椒味儿很明显的，腌入味了的，鸡肉也一点都不柴。土豆粉、蛋饺加了醋和小米辣的，少那么多菜品，它每个是拉垮的，块儿的虾 Q 弹又鲜甜。蛋饺里面还有脆马蹄，鸭梗，没有吃过的建议尝试一下，突破你想象的脆糯弹，又有一点点绵，好吃盘儿。它除了位置有点不好找，价格和味道都很巴适，值得来，拜拜。